今天换广告了，你们看，好大的自由哦！哎呀，这天气雾麻麻的，成都雾霾大得很。万联城，万联城，又来到万联城。史前纪念一下，有点卡嘞，确实有点卡。我操，有点卡。反正咖啡店是他妈免费。带你们看看这边的香草招聘，顺便看这儿的风景。好久没来这边，今天这个天咋回事，阴麻麻的。走，带你们瞧一下。哦，今天来面试，今日头条，2点钟面试，今天人好少哦，人都看不到。风景，看风景，天府山景。到处走，到处瞧，这就是香草招聘。然后每次来这儿，从来都没在这儿找到过工作的。天府三街还是修得好，想当年在天府三街抄的时候，
现在没得钱喽，混稀饭钱这地方。嗯，这个免费咖啡不错，叫啥子玩意名字呢？我看哈。嗯，免费咖啡。现在来了好多人啊，黑压压的一片，面是审核人员，过来陪你们耍一会儿。好了，好了，终于面试完了。成都这边下雨了，拍下这的风景。这个手机的对焦像对焦还是不咋好哈，感觉是不是要拿个啥子在手上，防止它又对焦不好就对了。
哎呀，天府三姐，我这画面有点卡，哎呀，手机到了，没办法。我在这市中心买点菜。市民生活老小区，这才真成都。不过今天有点热。哦哟，不好意思，让一下，找一下，好了。哎呀，好热呀！回去了。拍一拍这蓝色的天，画面还有点花嘞。
去了。Thank you.